这家伙的话还能不能信？之前一口咬定只是同事，结果现在连家长都见过了，也太快了吧！我跟安卓还没见过家长。若曼姐，我也来补下妆。啊，我弄好了，那我先走了啊。啊，等等，若曼姐，其实我今天跟你们出来吃饭，我一直是在强颜欢笑。那我倒真的没看出来啊。你不要误会路飞哥，他跟我真的没什么。啊，我好难过啊。其实前些天我已经跟他表白了，但是他委婉的拒绝了我。那他还跟你回家见家长啊？那真的是意外。若曼姐，我想跟你聊聊，我想知道我到底哪儿不好，我愿意改。你亲亲吧，他太梦幻了，太柔弱，不适合你。我真的好喜欢，好喜欢路飞哥，我觉得我都要疯了。若曼姐，你是他最好最好的朋友，你最了解他。你跟我说说，我到底应该怎么改，我才能让他喜欢我？我都听你的。好。你平时喜欢什么运动啊？网球。啊，我挺喜欢打篮球的。哎，我看你们诊所挺好的。还行吧。你平时炒股吗？我只会炒菜。你讲笑话的风格跟若曼挺像的。是啊，你是狮子座，所以你的生日跟路飞哥还挺近的。都吃的差不多了吧？那我们走。服务员，这里买单。您好，您一共消费673元。哎，干什么？我来吧。不用了，我来。今天是你介绍我跟你朋友认识，应该我请。这个局呢是我组的，所以我该请。让安卓来吧，男朋友请客应该的。我来吧。又跟着你蹭了一顿饭。啊，对了，我妈从老家寄了点东西过来，吩咐我说有你的一份。别这么客气，自己留着吃吧。客气的是你好不好？你要是不要的话，那我就告诉他你嫌弃他做的东西不好吃。那怎么会呢？那你帮我谢谢阿姨，但是你跟她说，下次真的不用这么麻烦。好啦，那跟我继续取一下吧。怎么了？这么晚了，不太方便，你明天上班带给我吧。你好。喂，鼠小贱，一定要好好照顾好路飞哥，知道吗？好好陪他。嘿嘿，明天见。明天见。晚安。正经真的不是一个好品质，迈一步退两步，好想变成鼠小贱的。干嘛？到了。哎，若曼，我就不送你上去了。
你早点休息。好吧，那我走了。嗯，注意安全。你赶紧上去吧，别熬夜了。你先走。好。跟鼠小姐，我是你爱的奇怪玩具，我会猜谜语，我给你讲个笑话吧。今天下了班，我们一起去你家吧。还是去你那儿吧。我跟朋友合租，带女朋友过去不太方便。正好，我请你的室友吃个饭吧。他是个 IT 狗，挺忙的，也不好约。以后有机会再说吧。那我们晚上一起去看夜场电影吧。今天不是周末，太晚会影响第二天上班的。正想打给你呢。怎么这么迫不及待的向我炫耀你可口的小男友？我被他拒绝了。啊？你说什么？他根本就不想跟我有亲密接触。不会吧？身体是最诚实的，心有时候还可以勉强，但是身体真的很难迎合。当初我为什么毅然决然的要跟赵超分手，就是因为他每当跟我亲密接触的时候，我都由内而外的排斥。现在的安卓就是当初的我。哎，不至于吧？你们俩之间是不是有什么误会啊？哼，我都已经暗示到不能再暗示的程度了，就差先拖为敬了。一次他可以没有 get 到，但是2次、3次就说明他故意在推脱。他根本就不喜欢我，他对我也没有兴趣。哎，你从哪儿得到的这些结论啊？啊，我跟你说，这事儿啊是需要浪漫的，是需要情投意合的。是不是你平时着装的御姐风让他吓坏了？我现在已经很艳丽了，再艳丽的话，我真的快成花蝴蝶了。但凡能穿上街的，我跟你说啊，那都不行。我马上给你发个链接，你赶紧的，那里的衣服才是你敢穿的啊！别废话了，多卖2件，我等你好消息啊！太可怕了吧！这怎么能穿呀？这完全不符合人体力学，这简直就是犯罪嘛！你又卖给我？哦，我跟你说，这个东西我不能穿。喂，三林，轻熟期的两性感悟，从被推倒的那个人，变成了想要推倒别人的人。病好了吗？我已经没事了。哎，安卓在仓库盘点了，他以后是不是就是商品主管了？不该你打听的，你不要多打听。有优势就是好啊！你说他才来几天呀，就能跟你平起平坐了。行了，别多说了。艾总不是那种没原则的人。好吧。
早啊，赵经理。经理，人打招呼你怎么不理他呀？哎，最瞧不起靠女人往上爬的不是男人，你生的再快也是个没起子的货呀！小鲜肉，哎。 哎呀，还不能催他，问他。惊喜这种东西真是太没有效率，太浪费时间了。等一下。你可算来了，都这么晚了。先进来吧，我去把菜热一下。热你自己的就行了，我不饿。你在外面吃过了？不想吃。那你就当陪我吃。我都等你等了这么久了。你看，我穿成这样，是不是还挺青春的？我今天真的没心情，你要没什么事儿，我就先走了。你给我站住！你什么意思啊？你看不出来我今天为你精心准备过吗？你这样太不给我面子了。别人为你用心到这种程度，你好歹领个情吧。你怎么了？是不是出什么事了？我想换个工作。你说什么？我说我想辞职。为什么？没有为什么。你有毛病吗？好端端的要辞职，你也不说为什么。你想一出是一出，你当公司是你家吗？你想怎么样就怎么样。你知不知道我在你身上用了多少心啊？那你就当我是不知好歹行吧？你也知道你不知好歹啊！我忍了你很久了。我送你的钱包，你为什么不用？我用不起，我钱包里的钱还没钱包值钱呢。你说我不知好歹是吗？你有站在我的角度为我考虑过吗？考虑过我的压力、我的尊严吗？那天请路飞吃饭，你为什么把餐费打给我？你是怕我请不起你朋友吃饭吗？我没有那个意思。却这么做了，是你太敏感了。因为我是个男人，这些都是男人该做的。现在你都做了，你把我当什么了？小白脸吗？你想当小白脸，我还不需要呢。看来今天是来跟我算账的是吧？好啊，那我们俩就把苦水对着泼呀。你说我不顾及你的感受，你有考虑过我的情绪吗？你带我见过你的朋友吗？你说你喜欢我，你碰过我吗？安中，你承认吧，你根本就不喜欢我。对不起，你今晚很美，是我毁了这个夜。
怎么了？青青，是我，出事儿了。你慢点说，别哭，出什么事儿了？我家里遭贼了！你说什么？有小偷翻窗进了我家，然后我只敢装睡，我眼睛都不敢睁开，我怕他伤害我。那你现在在哪儿呢？我在胡同口的，我好害怕。你先别哭，别害怕。你听我的，你现在从胡同出来，到大马路上找一个人多车多的地方，在那儿等着我。陆飞哥，你快点来吧。你先别乱啊，我马上就到。大半夜的，他本来喂奶就睡不好，还是别打扰他了。这家伙晚上睡得早，算了。已经安全了啊，没事儿，喝点水。看到小偷的样子了吗？我一直都装睡，我没敢睁眼。就你一个人在家？他现在情绪还不稳定，我帮他做笔录吧。好。他一个人住，原来有个房东，最近房东跟太太一家人都去四川旅游了。当时你在现场吗？我没在，我是接到电话后来过去的。你是接到他电话之后过去的？对。好点了吗？我不敢回家。那就先别回了，我在附近找个酒店帮你开个房间吧。一个人？我在隔壁开一个房间，陪你一块住。我不敢一个人在房间待着。陆飞哥，我能不能今天就去你家借住一宿啊？第二天一大早我就走，我不会打扰你的。说什么话呢？走吧。进吧。哇，你家好整齐，好干净，怎么会有女士拖鞋？我表妹的。你去哪儿？我去厨房给你煮点姜汤，怕你在外边吹了风着凉。我还是跟你一起吧，我一个人不想待着。我家里很安全，你可以放松一点，不用那么紧张。陆飞哥，我今天晚上可不可以跟你睡一个房间？我打地铺就行。那是卫生间，右面是客卧，这儿是我的房间。
我家真的挺安全的，你不用害怕，就睡和我吧。把它给你，他陪你睡。哎，这些衣服是你妹妹的吧？明天早上我可不可以借一下？不行，这些东西不是我的。那是谁的？卫生间里面有新的毛巾和牙刷，我等一下去给你拿。抽屉里的东西不要动。哎。早。早。你，我昨晚太害怕了。就是这样了。这么大的事情，你跟你爸妈说了没有？说了，他们今天下午就赶紧赶过来了。哎呀，这北京啊，是咱们的首都，全国人民都向往的地方。但是如果每一个人都想留在北京，那北京就炸了锅了。但是青青，你如果想留在北京，你还是有资本的。我跟你说啊，你呢，找一个有房子的北京人，啊，不要去讲究什么高学历啊、年龄啊、什么相貌啊，一定要有房子。哎，你再赶上拆迁户，房本上加上你的名字，那一下子什么都有了。老兄啊，你这话有点过分了。我这不是给他出主意呢吗？邱医生，我们外地女生在你眼里就这么不堪吗？虽然我学历不高，挣的也不多，但我也是从小在我父母的疼爱下长大的。你凭什么这么说我啊？谁想一夜暴富了？谁想加名字了？你怎么能这么说呢？太过分了！就是啊，怎么能这么说？我都听不下去了。哎，是不是在你们男人的眼里，长得漂亮点的女孩就没好人呢？老兄，你刚才那话确实有点过分，我觉得你也给青青道个歉。哎呀，这不是聊天的吗？你们都当真了。啊，好，青青啊，对不起啊，我没有恶意，咱们哪说哪了，哪说哪了啊，别当真，别当真哈，别往心里去。哎。邱医生也跟你道歉了，他这个人也没有恶意，就是说话不好听，别生气了啊。那我猜猜，情绪人现在是个什么情绪？难过、不服气，因为我跟小陈都为你说话，还有点高兴。尤其是你替我说话。没想到情绪人的世界也是讲道理的。我本来就讲道理，我又不是3岁小孩。行了，既然不是3岁小孩，那就该上班了。走，干活去。
辞职？闹什么小孩子脾气？自己说的一点没错，太不专业了。你住的这是什么破房子？这是啊，这窗户连个锁都没有，屋里也没空调，你睡觉怎么办？晚上睡觉就得开窗户吧，多不安全呐！你说这丫头住这么不安全的地方，也不告诉我们一声，你说你要心疼死你爸爸妈妈了。你要出什么事儿，爸爸妈妈怎么活下去啊？哭了，别哭了，我这不是好好的吗？啊！再说了，塞翁失马，焉知非福。我昨天晚上去路飞哥家住的。什么？妹妹，你小声点嘛！哎呀，你怎么这么随便呢？你就跟个大小伙子过夜去了？不是啊，爸，不是这个样子的。昨天晚上那个情况，我根本就不敢一个人回来，我更不敢一个人在这儿待着嘛。哎呦，这个地方呀，不能住的，不要住了，咱们赶紧搬走吧。那能搬到哪里去啊？爸妈，我想跟同事合租。你不会说你打算跟路飞合租吧？不愧是我妈，最懂我。不行，我不同意。爸，这为什么不同意啊？路飞是个好小伙子，也挺正派的，但是他毕竟是这个年龄，血气方刚啊。你说孤男寡女住在一起，像什么话？爸，路飞哥家是一个2居室，我们是分开2个房间住的。再说了，我真的好不容易才有这个机会，你们想不想让我幸福了？我还是不是你们唯一的宝贝女儿了？那也不行，女孩子的名誉最重要，我坚决不同意。妈，我爸他一点都不支持我。那路飞能同意跟你一起合作啊？咱先干一个啊。陆啊，昨天的事儿，青青都跟我说了，幸亏你了，真的。您别跟我这么客气，都是应该做的。路飞啊，我们希望青青不要离开我们，我们就这么一个女儿，这虽然我们家条件不好，但是我们也不希望她受苦的呀。妈，我不想离开北京，找一个安全点的地方住不就好了吗？你听听看啊，她死活都不肯离开北京的。阿姨，北京也挺安全的，换个地方住就好了。可是在北京，她没有什么同学朋友的哦，好像就有一个那个搞小商品啊，对对对，那个老乡哈，早就没有联系了对，那个青青在北京啊，最亲近的人就是你们诊室的那个同事啦。我明白，我们都会尽量帮他的。最好啊是和同事一起合租，一起下班呢，一起上班，这样呢我们也放心哦。必须是女同志。青青，小陈、小张他们都住哪儿？不知道。我回头我再问问其他的女同事，如果实在不行呢，我也认识中介，我可以帮他找到更安全的地方。太爽了，就这么安排啊！青青，赶紧谢谢人家呀，帮你多大忙啊！这孩子说个谢谢能怎么着？就让我们从小就被给宠坏呀！青青，前2天手机不是丢了吗？我正好看到这个。这不行，这可太贵重了，该多少钱给人多少钱。叔叔不用客气，真的。路飞哥，谢谢你啊！你让我知道你还是在乎我、关心我的。
你看，高兴了，高兴了！嘿嘿嘿，你看路飞对你还是好的哦。来，路飞，吃饭，来，给他讲多吃。吃呗。你呀，别让叔叔阿姨再担心了。艾总，你怎么来了？这2天的销量怎么样？很不错啊，卖的挺好的。你们这换了新的摆放了吗？这是上次安卓来把橱窗、展示台都做了一些新的设计和摆放啊，还把 A、B、C 的区域都做了调整，很吸引顾客的，最近销量暴涨。行了，快去忙吧。哎呦，艾总监又亲自来巡店了。哎，看不出来呀，小艾同学。说人话，不要浪费我时间。我以为啊，你不是这种随便玩玩的，这太年轻的男人吧，不好考。你也够老了，也没见你有多牢靠呀。哎，咱俩虽然分手了，哎，咱们俩可是分手很久了。是，但我还是关心你。我不怕你被骗，跟你有什么关系？谁让我提前你一步领先幸福了呢？对吧？你这么有激情啊，为什么不用在自己太太身上？赵超啊，跟你分手啊，真是我这辈子最幸福的一件事情。作为你娘家人，上礼拜我可替你撑腰了啊！我给那小鲜肉一下马威。这靠女人往上爬的男人吧，说好听了叫卑鄙无耻，这说不好听，罗曼，你别生在福中不知福啊！我赵超从来没对前女友哪个前女友这么好过，多亏一些财物。怎么看啊？喂，你在哪儿？我想跟你谈谈。我的辞职信你收到了吧？领什么职？我不同意。我刚见到赵超了，我知道发生什么了。还在生我？没有啊。那你在店里等我吧，我现在过去。拜拜。哎呀，你就别生气了，他那种人的话也能听。大气点嘛！我告诉你啊，千万不要让我撒娇，我撒下来我自己都害怕，你会后悔的。其实本来就不是你的问题，是我不够成熟，我不该被不相干的人的话影响到我。对不起啊，都是因为我让你受委屈了。那你让我辞职吧。不行，昨天还可以，换做今天肯定不行。我要是让这么有能力的人离开公司，老板还不得生吞活剥了我？我有能力？当然，你是商品主管的好苗子，只不过咱们公司有公司的规定，你还需要再锻炼一下。以前我的助理跟我做了快2年，公司才升他做主管，我更不可能刚把1个月的你就升到主管的位置上，你能理解吗？但如果我告诉你，我做的这一切都不是为了主管。其实我跑一线做调研，包括给你当助理，都是想尽可能的了解每一个岗位。所以你的职业理想是做管理？其实我想要一个属于我自己的品牌。你是不是觉得我特别不知天高地厚啊？我是被你的壮志雄心给点燃了，想不到我的男朋友既年轻又帅气，还这么有进取心。那我是不是辞职没戏了？绝对没戏，刀在我手里的，我不吃干抹净，是绝对不会罢休的。
那咱们去吃马小吧。我吃不了辣的，而且大晚上不消化很容易胖。但是刚和好，不能破坏气氛。好啊，听你的。我知道一家特别好吃，就是老排队，赶紧走吧。走。好期待啊！他们家呀，十三香和蒜香的特别好吃。嗯。喂，我们家是不是有健胃消食片？放哪儿了？电视柜下面第2个抽屉。吃多了，不保持身材了。别提了，安卓一直给我剥虾，肚子里插着1个营的小龙虾。昨天晚上，我不能跟你说了，我肚子疼。我也不好吃点。止泻片跟健胃消食片放在一块儿，你找找。喂，喂，啊，这是造的什么孽呀？这是我最喜欢的衣服。喂，你还在啊？吃药了吗？别提了，我现在一身的花椒味儿。跟你说了多少次了，你肠胃不好，吃辣的时候要注意。知道了。早上吃点清淡的，我把这粥给你送过去。笑什么笑？笑什么笑？你给他房钱吧。飞哥很在乎我的。加，送我的心事。真的假的？婷婷，哎，雷飞哥，我在主任那帮你请好假了啊。请假？请什么假？找房子。那个，我先过去，你俩先聊啊。你看啊，我在58同城上给你找了几个不错的房源，周边设施齐全，性价比也不错，我都帮你联系好了，一会儿有人带你去看房。路飞哥，上次我遭贼以后，我自己一个人害怕，你要不陪我去吧？怕什么呀？都是正规的平台，房源都靠谱的。我下午还有预约的病人，忙完了找你啊。你要调安卓到门店去当店长？他才刚来多久啊？是不是不太合适？再说了，他一个男孩子去当店长，他会愿意吗？咱们这又不是潮牌。他虽然资历不够，但是非常有能力，而且他自己很愿意去一线历练的。这是我做的新店的销售人员配置，你看过之后就知道安卓有多合适了。你还真是用心啊。应该的。我说你对他还真是用心。我没有假公济私啊，我一向把工作和感情分得很清楚。行了行了，我知道女人都是感情动物。哎呀，我会好好考虑考虑的。哎呦，你放心吧，这2天我款就下来了，马上给你啊。要不这样，你再借我3万，利息你定行吗？啊？行，先这样，我先过了啊，拜拜。你跟朋友借钱？没有，我帮我一朋友借的。每个人遇到事了，都会出现一个朋友，叫我有一个朋友。别这么犀利好不好？真不是我，你相信我。我和总经理说过了，推荐你去新店做店长。若曼，其实你不用这样，我给你当助理一点也不委屈，我也不怕那些风言风语的。风言风语没必要听，因为我觉得你的能力
足够胜任这个职位，相信我。好，你说什么都好。嗯。哎，那是什么呀？干什么？给我扫下！没忍住嘛，下不为例。下不为例啊！我告诉你啊，我有一个远房的侄女啊，还是留学回来的啊，要不然我给你们牵牵线，怎么样？谢谢您啊，阿姨。但是我呢，真没这个打算。您早点回家，下周1记得过来复诊啊。哦哦。你怎么这么早回来了？房子没找着？没有，为什么？不是太顺利呗，因为我想要找好的，然后又安全一点的，这个价格我也负担不起。我都跟中介说了，不收你中介费。什么呀？中介都被我问出来了，那费用是你自己垫付的。也没多少钱。这样，实在不行啊，你就只付你自己租平房的那部分，剩下的我来。啊，那不可以，不可以，怎么能这样呢？我不是占你便宜吗？再说了，你现在还租着一个2居室的房子，这价格多贵呀！我的事儿你就不用管了。明天周末，明天我陪你一起看房。哎，怎么就这么重？我发现安卓跟别人借钱，我问他又不承认。你又没顾及人家的面子吧？路飞，我该怎么做啊？既不能伤了他的自尊，又能帮他解决问题。你呀，还是别太早把钱牵扯到你们的关系里。可是我真的很想帮他，我们都是从那个时候过来的，毕业的那会儿就是挺拮据的。或许他真的有事情发生呢。换作是你，你也会帮。应该会吧，要不你老是叫我烂好人呢？明天我还要帮别人找房子。谁啊？青青要搬家。我看他呀，就想搬过来跟你一起住。你怎么那么会猜呀？哎呀，这个世道呀，不知道怎么了，女人比男人都饥渴。我说错了吗？我说的是女人比男人都积极，你瞎想什么呢？您这话里有话呀。我跟你很熟吗？我会把想要扑倒安卓未遂这件糗事随便告诉你。哎，对不起，朋友，这件事具体的细节我没兴趣听。那七夕情人节也是我安排的呗。七夕那条鱼是我烹饪课的作业，我看他一个人在路边。我告诉你这些细节，我根本就不想听。好啊，你路飞，以其人之道还治其人之身，虚坏了能消的吧？哎，我最近胖了好几斤，他总是拉着我大半夜去吃宵夜，怎么办？明天早起一起去健身房吧，女士。我好不容易把我父母给劝回去了，然后答应他们这个周末必须搬好家，然后把视频发给他们看。哎呀，你呀，还是先搬到我工作室去吧，跟货凑合凑合吧。我找你不光是为了解决这个住宿的问题，最主要的是，我想你帮我出主意。路飞哥他现在一个人住着一个2居室。停，了然，没戏。你也给我泼冷水！哼，要是泼冷尿好使的话，早就泼过去了。哎呀，我知道你现在心里面着急，可是你不会想想现在是什么状况吗？啊？路飞哥都跟我说了，他根本就没有一个念念不忘的前女友。但是我怀疑，他跟他那个好朋友有点问题。
所以我一定要住进去，因为他那个好朋友都可以住。妒忌，妒忌会让人发疯是吧？哼，承认我是有点妒忌，但是我不愿意他被别人抢走啊。再说了，觉得路飞哥现在对我也不是一点感觉都没有。首先，这次你要学乖一点，千万不能再瞎表白了。这次要让他主动。放心，我知道，我懂。懂？哼，好，那我问你，有礼貌的男人，即便不喜欢也不会说出来，他怕伤害女孩自尊呢，所以他们都会从自身找原因。比如他会说：“我不想耽误你。”那这个时候你应该怎么说？我不怕被耽误。你有病啊！什么叫不怕被耽误啊？我告诉你，有良心的男人是最害怕有负罪感的。你不怕被耽误，那人家还害怕做渣男呢。哼，还懂？那怎么说呀？你应该说啊，其实我还年轻，咱俩还不知道谁耽误谁呢。注意啊，这个时候语气中一定要带点不在乎，把球踢给他，看他怎么去说。紧接着你再追问他，其实是你怕被我耽误吧？果然这个回答可进可退啊！嘿嘿嘿嘿，嘿嘿，那当然了，我告诉你啊，男人就是个单细胞生物，在感情上面没有那么多花花肠子，只要稍微使一丁点的小手段，搞定男人就像碾死一只蚂蚁那么容易，懂了吧？哎，对了，比如他还说我现在不想结婚，那这个时候你应该怎么办？我也不想结婚。不是啊，我明明很想结婚啊。我问你，两个人能在一起的最基本的原则是什么？啊？三观一致啊！三观一致，三观一致，三观一致，把它给我记住了。所以，他说不想结婚，那这个时候你应该怎么说？其实，很多女孩都向往着婚姻，但我是个例外，我对婚姻没有那么多的期许。你岂不是在骗人？那你是想得到他，还是想让他送你一个道德模范的锦旗呢？得到他，先得到他再说。聪明。哼。老师，来喝水。这就对了啊。切！我一看到这种什么恋爱10年女友嫁给别人的新闻，我就气不打一处来。真想把这男的从网线里蹬出来，给他2巴掌。看个新闻这么大仇啊？这种人，你跟他恋爱长跑多少年，他都生龙活虎。可是，一跟他提结婚，马上腿软。本来就是自己不想负责任，还甩锅给女生，简直就是道德绑架嘛！说什么女生恨嫁逼婚，能不能有点担当？我最近发现，男生多数是逻辑人，而女生呢，多数讲情感，所以对待感情一开始看法不一样，也是正常的。那就不能早点沟通吗？如果不打算结婚的话，是应该早点说清楚，观点一致才能在一起。如果2个人真的是感情不和，是吧？处不下去了，那我无话可说。但很多渣男他不是这么想的，他就是玩够了，不想负责任，给自己找借口。这种人，你干脆游戏人间，我还更佩服你一点儿。或者干脆不要轻易开始一段感情，避免因为观点不同、立场不同、期待不同造成伤害。女孩是不是大多数还是渴望婚姻的？就比如你。废话。
怎么了你？体能这么差？我呀，也换位思考了一下，如果我是个22岁的男生，那么我也不会考虑婚姻的。被自己脑洞吓得腿软了。我有那么差吗？婷婷，去买几瓶水吧。你渴啦？来，买3瓶啊。啊，好。您这朋友也太挑剔了吧？他到底想找一个什么样的呀？不好意思，辛苦你了，我再跟他谈谈。那行吧，我先去下一家等你们。路飞哥，来，先喝一口。我帮你拿吧。哎，大人呢？去下一家等咱们。哦，坐吧。好。哎，今天陪我看了1天的房子，你辛苦了。那么多房子，一个都没看中，是不是故意的？哪有？我就是经济实力跟不上眼光嘛。你放心，我不会闹着跟你一起住的。我可以先搬到朋友家，然后再慢慢找房子。青青，其实你是一个很好的女孩，也有很多的优点。你对我的心思，我一直都明白，但是我觉得你对我存在很多的误解。我知道你在想什么，但是我真的不是你想象中那个完美的男朋友，你根本都不了解我。那你是什么样的人？首先，我是一个不准备结婚的人，你这么年轻跟我在一起，那我不是耽误你吗？其实我还年轻，咱俩还不知道谁耽误谁呢。你耽误我？哎，我还年轻呢，我的未来一望无际。我觉得你是怕我变心耽误你吧。再说了，这么远的事情我也没想啊，结婚我都没考虑过。我就是喜欢你，我想跟你谈恋爱。你要是能做我男朋友，就已经很开心了。这不是一件小事儿，你再好好想想，别说的这么轻松。你要怎么样才能相信我？我可以发誓啊，我发誓，我只跟你谈恋爱，我绝对不催婚。如果我催婚，你就可以跟我分手。我给你写保证书。不是，你这么说，就只是个托词，你就是为了挡我。你要这样，那你就太过分了。不是托词，是我的真心话。那你坦白，难道你就没有一点喜欢我吗？一点都没有吗？你是有很多打动我的地方。那就是我还不错了。既然我还不错，咱们就可以先试着交往嘛。那你就勇敢一点嘛。先不聊这些了，看房子吧。妈，我想留一笔钱备用，我能不能下个月一起打给您啊？下个月？那我这个月拿什么打麻将啊？我光阴不输啊！您又不是银行，是不是？咱们非得月月清啊？您这政策有点太苛刻了吧？哎，明明是你自己的问题，你还教训我？我不对啊，对，确实是我不对。那妈，我耽误您的月俸了，我给您道个歉。我再想办法吧，啊。
不行不行，怎么能跟比我赚的少的人开口呢？颜面何在？妈，我这就去银行给你打钱啊！你忙糊涂了吧？你爸刚回来，他说昨天晚上你就已经给他的卡上打了一笔钱。你说你没事，你给他那儿打什么钱？我没有啊。满满，我是爸爸。昨天晚上路飞突然给我打电话，找我要银行卡的卡号。他说呀，你最近特别忙，是你托他帮你啊，给我们打钱的。啊，是我忙忘了。那好吧，我先挂了啊。哎，臭丫头，你要从公立医院跳到私营口腔医院？是啊，公立医院工作压力太大了，我不想过那种每天超负荷的生活。那公立医院的前景就不要了。私营口腔医院会比现在好吗？什么晋升啊，什么前景啊？你知道我看中的本来就不是这些，我就是想有个地方好好提升我的专业技能，做一个对病人有用的医生。所以说，私人口腔医院工作压力没那么大，设备又好，对于我来说正合适。想要提升自己呢是好事，不过听着你这60分万岁的人生态度，我就来气。年纪轻轻不努力、不拼搏、不奋斗，那过不了几年，不就被别人远远的甩在了后边啊？你又不是马，又不是狗，又不是乌龟啊，不是兔子什么的，干嘛干什么都用赛跑的思维啊？我就是不想要那么快的生活节奏，60分的生活对我来说很好。人生啊，太满则溢。人生太满则溢，你有什么资格说这样的话啊？你满了吗？我告诉你，平平淡淡做普通人，不过是失败者们抱在一起取暖的鸡汤。不是，那成功跟失败又拿什么来衡量呢？是不是拿高兴来衡量？我反正是不想过那种白天没有笑，晚上没有觉的人生。你想白天哈哈笑，晚上睡大觉？你幼稚的我都快对你产生母爱了。行了，我不跟你辩论了，你的人生你自己做主。你也不能总嫌我啰嗦，我就是觉得吧，如果我们不积极、不上进、不努力，有天叔叔老了，阿姨老了，我们没有钱给他们看病怎么办？我想想都可怕。老板，再切份3文鱼。慢点切，吃撑了吗？谁说谈钱没朋友？真正的朋友不光可以谈钱，更可以看透你没说出口的难处。回来啦？啊，房子找好了吗？没有。哟，做饭呢？脸都黑了，生了一个色号。用不用我假装搬过来，帮你把这个坑填了，让他死心？行啊。你利用起朋友倒是毫不迟疑啊。安卓虽然不在乎，我还不想让他这么快就绿油油的。我开玩笑呢。行，我来吧。青青应该不会再提搬过来的事儿了，放心啊。谢谢你啊，替我给我爸打钱。你怎么能猜到我一定会借钱给安卓？我连你这点心思都猜不出来，我还怎么当你最好的朋友？锅里炖的什么？菜啊。喂，你紧张什么？我能不紧张吗？你下厨的次数1只手都数得过来，你再把我房子点。你能不能不要这么歧视我的厨艺？我告诉你，我最大的本事就是就地取材和混蛋。今天晚上主菜已经定了，咸蛋黄菊桂圆。哼，局这种大词儿你就别用了啊！你最大的强项就是等着吃。不是，我还得去看我这个菜，我离开这个厨房。
好吃吗？你说借钱给安卓，他怎么说？我只是把钱给准备出来了，还没借呢。哎，我害怕伤他的自尊，我要找一个好点的方式。上哪儿说理去啊？上赶子借钱给别人，自己还这么纠结。听说有人跟你表白啦，还被你拒绝了？青青说的。上次吃饭的时候跟我说的。我也不明白了，他怎么什么都喜欢跟我说呀？我又没有长着一张知心大姐的脸，他还让我帮他出主意呢。你怎么说？我能怎么说呀？啊，我都不知道答案，我怎么说？你该不会是因为我觉得青青不适合你，你就不考虑人家了吧？并没有，不是所有的事儿都跟你有关系，别把自己想的那么重要。路飞，我担心一个问题。担心安卓不肯收你的钱？我担心你。你该不会是恐婚吧？自从上次3年的疑问提醒了我越想越觉得你有问题。就咱们俩打赌那件事情，啊，对你来说非常不公平，那你为什么要配合我？而且，你对婚姻一点都不期待，你承认不承认？我这个人独处能力非常强，一个人也能过得挺好的。所以说，如果另一个人加入我的生活没有什么特别意义的话，甚至可能会打扰到我，那我不介意一个人待着。听君一席话，愁了自己吃不下。